这家伙是牛界中的史泰龙，他拥有魔鬼一样的肌肉，但他并不是所有牛都羡慕的对象，因为他这强壮的身体却成为了他一生的负担。他叫做比利时蓝牛，成年的牛居然能达到 1.5 吨重，它可是土豪眼中的美味，因肉质上乘，几乎不带任何肥肉。由于这种牛的数量不多，1斤的价格被炒到了上百元，它们只靠吃草，1天就能长3斤肉。如此惊人的生长速度，是因为它们身体严重缺失一种东西，就是控制分泌肌肉生长抑制素的基因，因此才导致它们的肌肉会无限的增长。硕大的体型下让蓝牛很是困扰，因为随着肌肉的增长，它们的骨头难以承受肌肉的重量，同时还阻碍了生殖器的发育，以至于使精子的质量大打折扣，从而使母牛很难怀孕。而且就算是怀了孕，母牛的生产又遇到了一项严重的问题，那就是难产。因为这种母牛体内的幼崽也是个小肌肉男，是普通牛幼崽的2倍大，从而导致了母牛不能自行生产。基本上所有的母牛都要进行剖腹产。出生后的小牛犊年纪轻轻就得了先天性的缺陷，比如心脏病和骨骼的畸形会伴随他们的一生。人类在利益的驱使下，可不会在乎他们的感受。世界上第一头蓝牛的出现还是挺奇葩的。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下，牧场内一只短角牛和一只夏洛莱牛擦出了爱情的火花，于是第一头比利时蓝牛就由此诞生了。越长越强壮的它瞬间成为了人们的焦点，并发现这牛的肉真的是太哇塞了，于是开始大量的繁殖。那为啥在我国就没有这种牛呢？其实在我国也尝试过养殖这种蓝牛，是一家山东的养殖场。由于蓝牛的后代遗传不稳定，需要配备专业的兽医，而且养殖成本高，市场反应效果也不太好，贵还不说，肥肉实在是太少了，所以吃起来不香，而且炖煮都不太理想，价格昂贵，一般人还真吃不起，所以在我国自然也就少见了。而且很多人看到这种肌肉怪牛的身材，认为它是畸形，所以也就只有欧洲人才把它当做一种美味。你对这种牛怎么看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。关注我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了。